大家好，把一首新学的，也不知道算什么 MC 吧，然后跟你们分享一下，感觉挺好听，闪亮的霓虹灯照亮我们的脸庞，我感觉今天在场的兄弟们全都是色狼，跟随性感的舞步，你们全部都非常酷，这音乐可以嗨到上你家母猪上树。我的声音就是这么性感就牛逼，不管了参加中国好声音，我了绝对拿第一。我觉得那个舞台还有点不适合我，希望我的声音可以传到马世界联合国。这世界上我觉得真的真的很奇妙，因为有种音乐可以让你们欢呼和尖叫，就是这种旋律，就是这种状态，阿雷可以让你们享受 YY 最牛逼的喊麦。我说棒棒的，你说蹦的蹦的，我说棒棒的，你说蹦的蹦的，来吧，今天在这的朋友举起你们的双手，